历时800天，我几乎走遍了我们祖国中西北部地区。这一路啊，有坎坷，有辛酸，更多的是感动。大家好，我是海哥梁地球，用脚步丈量，用心灵感悟，就是我这一路行走的意义。我啊，用了2年多的时间，把这一路上看到的、感受到的谱写成了一首歌。这首歌啊，总有一句触动你的地方，我们一起来用心的聆听。山川一路美景，你我都在地里前行，东南西北我在寻觅，只为传递人间真情。陌生人，请为我开门。陌生人，请与我交心。脚步丈天涯，如今我已游走四方，春夏秋冬我在路上，心酸坎坷岁数衷肠。有缘人，缘分才遇上。有缘人，施舍又何妨。在这世上，歌曲大家听完了，有没有一丝心灵的触碰，或者有没有一丝你我的共鸣？用了800天，走了祖国这么多地方，见到了这么多人情冷暖、人间烟火，让我感受最深的还是这一场旅行的意义。当然脚步没有停止，就像这首歌唱的一样，一路前行。这一路啊，感谢所有的兄弟姐妹们的陪伴，你们的支持才是我的动力。人家说一首歌一个故事，但是这一首歌是我2年多800天的一个真实的写照，希望大家都能喜欢这首歌。再次的感谢大家的聆听，也非常感谢大家一路的陪伴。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陌生人，请为我开门。陌生人。